上一世因为一颗珍珠，自己被扫地出门，女儿被卖，同时父亲遭遇海难，生死未卜，哥哥瘫痪后自杀，母亲也喝农药离去。重生归来，我决心不再软弱，主动离婚，利用珍珠的神奇魔力，努力赶海捕鱼，让家人过上好日子。沈东升，我告诉你，如果你那媳妇今天不把鱼珍珠交出来，你们俩就离婚，给我离婚！一个尖利刻薄的声音在门外响起，他这是怎么了？他明明为了寻找女儿离开家乡30年了，跑到了偏远山村里，怎么耳边这人说话一股老家口音，连声音都有几分耳熟。扫视了一眼周围的环境，又看到自己光滑的手背，上面虽然有几道划伤，但他可以确定这不是一个50多岁的人的手。他真的回到了过去。没想到吃了一辈子苦，找到的却是闺女的坟包。昏迷后醒来，竟回到了过去，还是回到了自己还没离婚的时候。媳妇儿，你醒了，那个鱼珍珠你给娘吧，你家那边我等会儿去码头买2条鱼看看去。我娘缺那几条鱼吗？原来时间回到了他收拾鱼发现鱼珍珠的时候，和上一世的记忆一样，娘家父亲和大哥已经遭遇了海难，珍珠也被他吞入腹中。沈老太为了珍珠将她打昏了过去，刚醒来，她的丈夫又来给她喂巴豆和肥皂水，若和上一世一样顺了她丈夫的意喝下这些，就将丢掉半条命。缓过来后，女儿也已经被沈老太卖进深山。想到这里，她一把打翻了那些东西。媳妇，要不你还是把珍珠给娘吧，不然娘就让我们离婚。本来你就没给我生个儿子，这次你不给娘，娘以后就不会管我们了。没有珍珠，你娘瞎说的。福婉冷冷开口，重来一世。这男人还是这么窝囊。娘明明说你吞了，我再去弄点肥皂水，看看能不能吐出来。你也真是的，一点都不听娘的话。我们离婚吧。沈东升惊到了，顿住脚步。福婉她长得好看，又吃苦耐劳，他是没想过跟她离婚的，即使她没有生儿子。我们离婚吧，珍珠是没有的，家里的什么我都不要，我只要玲玲。离了婚，你娘可以给你再娶一个，给你生个儿子。媳妇，你还能生的？我不能生玲玲的时候，医生就说了我不能再生。我爸没了，哥又伤了，我以后肯定要贴补家里。如果不离婚，你每个月给我50块。50块，这得打多少鱼？沈老太刚从屋外进大厅，就听见福婉那句50块，顿时火冒三丈。50块，你这小婊子倒是挺能想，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50块你配拿吗？我怎么不配？家里家务我做了，外面的地我包了，我要50块给我娘家怎么了？不给就离婚。沈老太眼睛一转，村头那杨寡妇手里可有钱，虽说前面生了个小子给了前夫家，那不更能证明她能生儿子？离婚就离婚，一个子儿你都别想从我家拿走。玲玲我要带走。不行，那是我女儿。沈东升不同意，他就是觉得如果让沈玲玲也走了，以后他跟福婉就再也没关系了。不带走我闺女，计划生育没有名额你也生不了。赔钱货，你爱要就带走，在我家也是浪费粮食。福婉一向低眉顺眼，今天这番话好似变了一个人。沈老太越说越来火，赶紧收拾，趁着天色没黑，赶紧带着你的赔钱货给老娘滚蛋！福婉忍着身体上的疼痛下了床，顶着沈老太杀人的目光，简单收拾了几件自己和女儿的衣服。不该拿的，你最好别打主意。娘，你在这干嘛呢？啊呀，大嫂这是要回娘家去啊？要我说，家里出了这样的事，是要回去瞅瞅。爹没了，兄弟瘫痪，还有一个什么都干不了的老娘，服完你还要离婚？我看看你是不是要回去讨饭？真么？大嫂要离婚？徐昭兰立马就不干了。要知道老沈家上上下下10几口人，都指着2个媳妇忙里忙外。徐昭兰嘴甜会躲懒，自然福婉做得多。她眼珠子滴溜溜转，在沈老太耳边悄声怂恿：大嫂要是离婚了，这少了一个干活的，大侄女眼看着长大了还能换笔彩礼钱，多不划算啊娘！沈老太一开始是被福婉的反抗冲昏了头，听徐昭兰这么说，这才回过味来。福婉别的不说，干活确实一把好手。她悄声吩咐了徐昭兰一句，然后就上前去拉福婉，开始胡搅蛮缠。老婆子，我后悔了，你要是要离婚，就要赔偿我们沈家，害得我们东升没个后，现在走了，不是白瞎了这几年吃进去的粮食。福婉真是气笑了，她才不管这老婆子在这胡说八道，直接用力将沈老太推到一旁。我还没问你们要玲玲的抚养费呢，少在这胡搅蛮缠。去追啊，你是个傻子吗？福婉刚出来就碰到了端着一盆水的徐昭兰，徐昭兰忙拦住要往外走的福婉。大嫂，你这一脸灰，还是洗洗再去吧。切，媳妇，弟妹这是跟你示好，你咋这么没礼貌？福婉眼看着走不了，
只能看看徐昭兰想要使什么花样。正巧这时沈玲玲跑进院门，看到他爹拉着福婉，福婉还一脸的伤，他只当是他爸又打了他妈，想都不想就一头撞了过去。放开我妈！自己的铁头功这是练成了吗？妈妈，隔壁胡子说外公舅舅出事了，我们快回外婆家吧。时隔一世，福婉再次见到自己的女儿，内心的激动让她的手都有几分颤抖。玲玲，真的是我的玲玲。沈玲玲有些奇怪，就一会儿没见，妈妈怎么见到她还激动哭了？一定是被爸爸打太痛了。小小的沈玲玲暗自下决心，下次一定再冲她爸展示她的铁头功，还要撞那个位置。沈东升，明天上午民政局见，你不来我就让村长来找你。慢着，福婉，你要走可以，留下我孙女，那是我老沈家的闺女，就算是离婚也得归我老沈家，除非你把那颗珍珠吐出来。珍珠？什么珍珠？徐昭兰听了，眼睛瞬间都亮了，人也精神了，看样子今天不能善了。随即福婉低声叮嘱沈玲玲去找村长爷爷来。福婉直接当没有珍珠这回事，反正又没监控又没证据，说珍珠谁信？再者说来奇怪，那珍珠被他吞了也有1个多钟头了，他现在腹中没有一分不适，反而觉得浑身充满了力量。把他给我按下去，等他呛水了就把珍珠吐出来了。本以为自己会呛水，正要挣扎着起身，却不想那谁好像空气一样，他没有半点不舒服。福婉心中震惊，本以为重生就是自己最大的机缘，没想到还有这样的好事。想来是那鱼珍珠的作用，女人只是因为1颗珍珠就被婆婆按进水盆里。你们在干什么？你们这是丧良心啊！这是要人命的！你这死丫头，这都闹成什么样了？是不是要闹出人命你们才甘心呐？丧良心啊！媳妇打婆婆，现在孙女也打婆婆打亲爹啊，有没有天理啊？老头子，你不应该去的那么早啊，留下我们孤儿寡母的被人欺负啊！徐翠花，别演戏了，你个没文化的懂不懂什么叫孤儿寡母？你这3个儿子1个女儿，好什么孤儿寡母呢？沈老太就算知道自己这个词用的不对，那也是不会承认的。事情到了这一步，沈老太也不顾及什么面子里子了，她双腿在地上扑腾，鼻涕眼泪呼了一脸，声音也嚎得更响了。丧天良的，我用什么词跟你这老棺材有什么关系？狗拿耗子多管闲事。行了，东升媳妇，你来说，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各位叔婶，给我评个理。我今天去海边捡到了1条鱼，正想着收拾了，给晚上加个菜，谁知道我婆婆一进屋就说这鱼里面有珍珠，硬要我拿出1颗珍珠来。鱼哪里有珍珠？没有，我婆婆就打我，我脸上身上都是伤，晕了好一会我才醒过来。一醒来就听说我娘家出事，想着带玲玲回去看看，谁知道我婆婆就跟魔怔了一样，硬是要我拿出珍珠才让我回去，不然就让我离婚。大家都是老渔民了，跟海打了一辈子交道，鱼肚子里哪里有珍珠？我爹都死了，我哥瘫痪在床上，我只是想回娘家看看啊。沈村长总算是弄清了来龙去脉，这不就是沈老太想钱想疯了，起了魔怔折腾媳妇的吗？他朝着一旁的王大娘使了个眼色，王大娘接到信号就赶紧上前拉住了沈老太。徐翠花，不是我说你，日子过得好好的就别折腾这些有的没的。福婉他爹可头七还没过呢，你也不怕他晚上来找你说理？农村人最是讲究这些虚无缥缈的鬼神之说，沈老太被这么一说也没了多大的气势，再加上王老太干惯了农活的双手紧紧扣住了他的双臂，他压根动弹不了丝毫。东升媳妇，这是你想怎么处理？要怎么赔偿？我要离婚。离婚？福丫头，这可不行啊！你这离婚了以后上哪找这么会干农活的老实汉子去？对呀，沈东升别的不说，干活还是一把好手。福婉也知道村民们是好心，但事情到了这一步也没必要帮沈家瞒着。沈东升在外干活是厉害，但家里的活却一点不干。我田里家里的活都包，比他还能干。他是老实，但懦弱愚孝，他娘说啥就是啥。他妈让他把我按水里，他都是毫不犹豫。我怕哪天他娘要杀我，他也会拿刀。这样的男人，我福婉可不敢要。东升家，福婉，你说说你的条件。我不仅是这村里的村长，也是沈东升的大伯，他爹不在，这主我能做。我要带我女儿走，以后我女儿跟沈家没有关系，我也不要他们的抚养费，但是我这一身伤，沈家要赔偿我300块钱医药费。300块不多也不少，现在工人们工资也才几十块，渔民就更别提了。福婉敢要，是因为家里有这笔钱。沈玲玲才5岁，要了抚养费，就意味着以后还要和他们接触，甚至有可能被要求给沈东升养老。这种家庭太恶心了，福婉不想再与他们有任何联系。福丫头，你要离婚我理解，
但是不要抚养费。你一个女人，以后怎么养孩子？年轻人还是年轻气盛，只想着痛快，没想着以后。福婉啊，你这300块要少了，你这一身的伤，玲玲丫头又是在长身体的时候，你娘家个瘫痪在床，这么点钱，你回去怎么过日子？是呀，福丫头，可别说气话，这钱得多要点。你们这些狗杂种的，赶紧给我滚！小贱人要300块还不够，你就不怕有命拿没命花？回头妈祖娘娘都把你们收了去。一旁的李大婶实在听不得这人狗嘴里吐不出象牙，直接拿了一旁不知道谁的臭袜子往沈老太嘴里塞了进去。谢谢大家的关心，我知道大家是为了我好，300块我够的，再多沈家一时半会也拿不出来。300块买断跟沈家的牵扯，对我和我女儿来说都是好事。沈村长见他已经打定主意，也不再拦着，随即就让村里的会计写了一份离婚协议书，让福婉和沈东升签字。眼看着福婉毫不犹豫地签了字，沈东升却有几分不愿意了。媳妇，我签字，我不要离婚。沈东升，你护不住媳妇，还把我按入水，差点呛死。对女儿尖酸刻薄，只让她吃残羹剩饭，岳父家出事也不闻不问，只听你娘的话，也只有当你娘的儿子，你才是合格的。你再闹我就去找公安妇联，让你们老沈家进派出所，丢人现眼。沈东升还是无奈地签了字。福婉收走协议书，沈东升感觉自己好像失去了什么，但又安慰自己旧的不去新的不来。沈玲玲她是不在意的。福婉收好协议，沈村长让王大娘松开了沈老太。沈老太被臭袜子塞嘴里，干呕的翻白眼。王大娘一松开，她快速丢掉袜子，就开始呕吐。沈村长对沈老太喊道：“东升他娘，赶紧拿钱！”见沈老太不为所动，沈村长也生气了：“你不给是吧？不给我现在就去报公安找妇联。你瞧瞧你们干的好事，我都替你们脸红。”听到要报公安找妇联，沈老太也不再装聋作哑了，慌忙转身进屋。一会后，就拿着一叠散乱的钱走了出来。看你这小婊子，有命拿，不知道有没有命花。切！福婉接过钱，确认数目后，便提起蛇皮袋，拉着沈玲玲就准备离开了。各位叔婶、大伯、大娘，感谢今天大家的帮助，我福婉记下了大家的恩惠。家里还有事，我赶着回去，回头一定请大家吃糖甜甜嘴。先去忙吧，福丫头，这点小事我们这些邻居还是应该帮忙的。沈村长让一旁赶牛车的老李送福婉母女回家，福婉连声道谢后，就带着沈玲玲往家里赶了。女人只是在海边逛了逛，就捡到了东星斑和大青蟹，好不容易再次回到了这个家。站在家门口，她的心里却有了些彷徨。上辈子被婆家赶回去后，她娘觉得生活没了希望，这才导致兄长和母亲自杀。这次回去，她一定要让福家走出阴影。福明啊，你好好吃点东西吧。你爹不在了，你这又不吃东西，你让娘怎么活？半晌，屋里都没有声音。正当福婉忍不住要推门的时候，一个嘶哑的声音响起：“娘，你吃吧，别让我浪费粮食了。我现在就是一个废人，早点死了也省得拖累你。”福明，你可真有能耐，这就一个腿伤，你就这样要死要活的？婉丫头，你回来了。叶小翠看到女儿回来，既高兴又担心。高兴的是有个商量事儿的人了，又担心沈老太是个难相处的，这次回来怕是让女儿吃了不少苦头。你脸上的伤是怎么回事？沈东升他打你了吗？是你婆婆打的还是沈东升打的？是我奶奶跟我爸爸一起打的，舅舅外婆，我奶奶他们可凶了，今天还跟我爸爸把我妈妈按在水里，幸好我聪明变了铁头功，我一头一个打倒了他们，保护了我妈妈。虽不知道沈玲玲说的什么是铁头功，但房内压抑的气氛也被这童言童语冲散了几分，借着大家的心情都没了刚刚的沉重。福婉直接说道：“妈，哥，我跟沈东升离婚了，玲玲归我，还让他们赔了300块钱，以后我跟沈家就是桥归桥，路归路了。这怎么好端端的就离婚了呢？”唉，娘，哥哥，我跟你们说我离婚了，并不是让你们担心我的，我现在回了自己家，比在沈家当牛做马好得多了，等我回头挣了钱，就送哥哥去县里医院看看。妈，你让村长帮帮忙，先送哥哥去镇上看看腿，这没准是魔鬼鱼什么的刺伤了，解了毒应该就没事了。婚已经离了，叶小翠也不想再去说什么了，毕竟看见她女儿一身的伤却是真的。这是你傍身的钱，我不能要，我也不知道是不是魔鬼鱼，海浪太大了，我只觉得一阵疼，腿就动不了了。小妹，爹是我害死的，要不是为了把我推上去，爹也不会被海浪卷走。你也说了，那是咱爹，就你是爹的选择。但是如果你还是一副要死不活的样子，爹就是在天上也会想要打你。
梅儿啊，你好好的，你娘我才想过下去。你要是不想活了，我白发人送黑发人，更是不想活了。福婉赶紧把钱塞给叶小翠，催她赶紧去找村长送福明去镇里医院。玲玲，你先在家里陪舅舅聊聊天，我去海边看看能不能捡几只螃蟹回来给你当晚饭。好的，妈妈，我会照顾好舅舅的。这会儿已是傍晚，天色还没黑。福婉安排完了事情，去厨房提了个桶就往海边去了。福婉来到了海边，选了个人少的地方找螃蟹，翻了好几块石头都没看到螃蟹，却找到几个鲍鱼，也算有点收获。正当他提着桶准备回去时，又被小水沟的动静吸引了，那是鱼尾的声音。他赶紧过去，看到一条浑身斑点的红色鱼。太好了，是东星斑，到手喽！福婉心情顿时大好。等他把鱼放进桶里，又瞥见了水沟一旁礁石缝里举起的大钳子，是2只青蟹。哈哈，是2口子在约会呢。差不多该回家了。只因母亲不让出海，这个女人就在水里憋气40分钟。接上集，福婉到家后，他娘已经煮好了饭，准备炒菜了。这些天他自己都是随便对付一口，现在闺女和外孙女回家了，他正愁着做什么菜呢。娘，我回来了。现在海边没什么东西，我们今晚要不就煎几个鸡蛋饼吃吧。还以为没什么收获的叶小翠看到福婉，先是拿出2只青蟹，那只大的只怕有2斤重，小的也有1斤左右。闺女，你是在哪抓的这么大2只青蟹？哈哈哈！婉丫头，你这是上哪抓的石斑鱼呢？估计是上潮的时候跑到小水沟里去的。我就是看到这条鱼后面才抓到的螃蟹。娘，我们今晚把这条鱼清蒸了吧，给我哥好好补补。叶小翠听自家闺女说完这话，随后就一个巴掌拍在她肩膀上。吃啥吃？你哥那腿正是要钱的时候，等我提去福三家，让他明天拿去卖了，能换个几十块呢。好吧，想了想，家里确实缺钱，福婉也不去跟自己老娘争什么，毕竟现在他就住海边，以后下海再去找，迟早有一天他能吃上，还能吃吐了。娘，有我在，一定会让哥哥好起来的。镇上治不好，咱们就去县里；县里治不了，咱们就去市里，再不济去首都。我就不信这腿无人能治。今天我去村长家，他帮忙给镇里医院打了电话，说刚好有个研究鱼刺中毒的医生在镇上，明天那个医生会到我们村里来给你哥瞧瞧。专门研究鱼刺毒的医生，那没准真的可以治。福婉顿时也看到了希望，但又听叶小翠叹了一口气道：只是这专家的出诊费不低，要整整50块，后面加上买药什么的，我估计得100来块，这算你哥借你的，等他好了，让他挣钱还你。福婉哪里在意这点钱，只要能治好，多少钱他都去挣。娘俩就这样絮絮叨叨的一边聊天一边煮好了螃蟹，随后所有人就一起开始吃饭了。娘，明天我要下海去。下海？什么下海？下海好像听起来是有点奇怪。福婉摸了摸头，不好意思的笑了笑。那还是出海吧，好听一点。不准去，你爸头期都没过，你就要出去，一个女孩子家家的。福婉料想到了他妈会拒绝，但是也没料到他娘居然掩面哭了起来。婉丫头啊，你爹尸骨都没有回来，葬礼不能办，我想给他烧纸都不知道往哪个方向烧。现在你又说要去出海，这不是要我老婆子的命吗？万一你再有个什么事儿，你让我怎么办？让玲玲怎么办？福婉也被叶小翠的哭诉带得泪流满面。后面房间的福明也听到了自家老娘的哭声，也咬着嘴唇无声流泪。娘，你相信我，我绝对不会出事的。不瞒你说，我已经是死过1回的人了，现在回了家，我只想把日子过好。你等我一下。叶小翠还没缓过神呢，福婉就用陶瓷盆端了满满一盆水进来了。娘，我今天得了一颗珍珠，不小心吞进了肚子里了。后来我就发现我可以跟鱼一样，在水里也可以自由呼吸，不用憋气了。哎呀，我是说真的。小妹，你进来给我也看看。我相信你，你给我看看，但没有20分钟，你不准出海。要知道，普通人在水里最多也就10几分钟，20分钟对于正常人来说，基本上是不可能的。那你们可要瞧好了。表的指针滴答滴答的响着，福明和叶小翠也眼睛都一眨不眨的看着表和福婉。很快时间就过了20分钟，叶小翠实在忍不了了，直接把福婉拉了起来。可以了，快去擦擦脸。福明，你这表是准的吧？哥娘，这回你们得信我了吧？要不是娘叫我起来，我都能待一整夜。可把你能的，娘，之前爹不是还留了一件胶衣在箱子里吗？你拿给小妹试试。胶衣？家里还有这种东西吗？
福婉接过叶小翠拿过来的胶衣，四处打量，这衣服摸着滑不溜秋的，活像是在摸鱼皮。这衣服是你爹祖上传下来的，据说是用金鱼皮制作出来的，因为是传给女孩子的。你结婚那会，你爸本来打算给你，看你婆婆厉害，又想等你分家了再给你送过去。福婉看着这衣服就觉得有几分眼熟，突然又恍然大悟，这不就是简易版的潜水服吗？就算你有本事，海里的东西多，你也要看着点，像魔鬼鱼的刺、狮子鱼的刺都要小心，鲸鱼、鲨鱼也要避开。娘，你放心，我都知道的。随后福婉就回房间试那件潜水服。女人只是一次出海，就收获了别人3个月的海货。次日一早，福婉还在睡梦中，就觉得脸上痒痒的，感觉有东西在脸上划过。睁开眼一瞧，自家闺女正拿着自己的头发玩呢。妈妈，你醒啦！隔壁的大公鸡已经叫了好几次了。我今天要出去挖野菜、捡柴火。昨天的螃蟹太好吃了，妈妈今天还能去抓吗？当然可以，妈妈今天去海里看看，给我们玲玲抓大螃蟹。真的吗？看到福婉点了点头，沈玲玲再次欢呼，激动地抱着福婉呼了她一吻口水。妈妈，你对我太好了，我再也不要回爸爸家了。不回了，再也不回去了。福婉也下床了，外头天也刚蒙蒙亮，随后就进了厨房。叶小翠正在揉面做饼子，看到福婉进来，她朝着地上咂了咂嘴。那是家里的渔网，我补了一下，还给你做了个网兜，不要跑太远，下午就要早点回来，不管有没有收获，日落之前我都在码头等你。吃过早饭，福婉拿了小鱼叉，收拾了一下，就扛着渔网往码头走。不一会儿就到了码头，找到了自家船，检查了油箱里的油，随即准备发动出航。福丫头，这船你摇得起来不？说话的是隔壁的堂哥福石，他眼馋这艘船很久了，本以为福婉家出事后这船就归他了，没想到福婉离婚后回家给他截胡了。福婉知道他是来看笑话的，默不作声的朝他一笑，不一会儿就响起了咚咚咚的声音。婉丫头不愧是我们老夫家的女儿，那叫什么？报纸上说的巾帼不让什么美。外婆，妈妈什么时候回来？下午太阳落山之前，你妈妈就会回来。走吧，跟外婆回去看看你舅舅，等会儿医生就来了，和妈妈挥手再见吧。随后福婉的船越开越远，沈玲玲和她外婆也一起回家了。不一会儿，她就把船开到了深海作业区域。终于到了。于是福婉走到船尾，向海里看去，想要找鱼群在哪里。看了好一会儿，但什么都没看到，于是拿出了那件胶衣，准备潜下海去找鱼群，还挺合身的。于是他立刻跳进海里，这一跳他居然一头就扎进了一大群沙丁鱼前面，后面还不紧不慢的跟着好几条石斑和东星斑。哇，这么多沙丁鱼，还有东星斑。于是他赶紧游上船，拿起渔网就向鱼群抛去，然后把渔网的拉绳系在船上，自己则带着网兜和鱼叉又下了海。海底世界真是美丽，但我更想抓龙虾。于是福婉开始在海底寻找珊瑚洞穴，终于发现了2根天线般的龙虾触须。嘿嘿，找到了！福婉伸手进龙虾洞，掏出一只2个成年人巴掌大的小青龙，随后又掏出2个较小的龙虾。这些已经够了。福婉拿着网兜继续游动，又捡到了几个巴掌大的蜘蛛螺。蜘蛛螺的壳特别大，还有6根水管一样的长脊，肉质鲜美，外壳还可以给沈玲玲玩。有点饿了，再打2条鱼就该上去了。说罢，一条蓝色的鹰嘴鱼游到福婉面前，他迅速用鱼叉捕获。哈哈，正合我意，收工。随即他就游了上去，把网收了，就该回家了。于是他立刻开始准备拉网起来，终于把整个渔网都拉上了船，他自己也脱力，直接躺在了船板上，歇了一会儿。福婉就开始把渔网里的鱼分拣出来，除了估计有几十斤沙丁鱼以外，里面居然网到了几十条石斑。除了他下海的时候看到的东星斑，还有10几条老虎斑，甚至网兜里还有几条活蹦乱跳的鹰嘴鱼跟猪齿鱼，还有几十只螃蟹，估计几十斤白虾。简单收拾后，就开始往码头赶了。叶小翠刚到码头，看了一会儿，就看到了自家的船在往岸上靠，她赶紧上前去帮忙。婉丫头，收获咋样？娘，还不错。沙丁鱼，便宜东西，不过量多也还不错。嚯，这是石斑吧？这么多，这么大。还有这么多白虾，婉丫头，你今天收获还可以啊。随着福三叔带来的帮手，把这些海货都一件件的搬上了3轮车。众人3不禁对福婉改观了。这丫头第一次出海，不仅没有浪费油钱，只怕这几个出海的老手都没有她收获多。娘，这些你先拿回去，我们自己吃。我先去和三叔结账。婉丫头，这小青龙也好几块一只呢，这就拿回去自己吃啊。今天我抓了好多呢，快去吧。三叔，我们快去算账吧。
说完这话，就逃也似的拉着扶三叔跑了。晚丫头来卖货啊？是的，婶子，我今天的收获还不错呢，都打包好了。婶子，麻烦你给我过一下秤吧，我明天再来拿桶。沙丁鱼有52斤，东星斑18斤，老虎斑16斤，白虾12斤，还有一些杂七杂八的。林秋菊也简单过了一下秤，又拿着算盘算了一下，随后拿出厚厚一叠大团结。沙丁鱼便宜，5毛钱一斤。东星斑我按3块一斤给你算，老虎斑2块5一斤，虾爬子给你5毛一斤，这些杂七杂八的算15块，加上昨天剩的2块，一共143块。你点一下。我还能信不过婶子吗？今天家里请客吃饭，婶子你们忙完了就早点过来，我还要回去帮忙，就先走了。只因我帮虎鲸掏了牙齿，他们就送了我魔鬼鱼。自从上次出海后，一连下了好几天暴雨，直到今天才开始放晴，所以福婉准备今天下午开始出航，继续去打鱼。经过上一次的经验，福婉这次带上了一个帮手，隔壁的堂兄福亮。转眼就到了下午，启动了船只，轰隆隆的就出发了。阿婉，你能在水下憋几分钟啊？而且你这衣服还挺别致的。我先下去，阿亮哥，你在船上等我消息撒网。好厉害呀！福婉下了海就没看见什么鱼，游了好一段，只看到几个手指头大的沙丁鱼。奇怪，今天的鱼都哪去了呢？福婉又游了一段，远远的就看到好几个庞然大物在你追我赶，玩得不亦乐乎。难怪没有鱼，原来是海洋街溜子虎鲸在这儿。福婉又爬回了船。他们玩的是一只海龟吗？虎鲸玩得越来越嗨，也越来越近。其中有个虎鲸用尾巴狠狠对着海龟一闪，那海龟竟直接飞向了福婉他们的船头。福婉看着开始往这里追的虎鲸，大惊失色。海龟，你快走啊！眼看着虎鲸越来越近，福亮慌忙拿着摇把去开船。哥，你往荒岛上开，我去引开他们。福婉朝着虎鲸吹了声口哨，随后就朝船相反的方向游去，顺手把海龟也抓在了手上。但仅仅游了一会，虎鲸就已经在了眼前了。几只虎鲸将它团团围住，有只小点的上前蹭了蹭它，然后发出了的声，随后冲它张开了嘴。福婉这才发现这小虎鲸牙齿上挂了一张破网。我把海龟放下，你们别欺负它，然后我再给你解开这个渔网。福婉掏出绑在自己腿上的小刀，随后把小虎鲸嘴巴上的渔网直接割开，清理干净。渔网被解开了，小虎鲸激动的接连叫了几声。别再跟着我了，我得捕鱼去了，我今天还要抓魔鬼鱼呢。连说带比划，福婉这才抱着海龟往回游。游了一会，转身看虎鲸没有追上来，他这才放心的继续往前，然后抱着海龟上了船。阿婉，你没事吧？福亮都快要吓尿了，那么大几只虎鲸，他这妹子实在是太勇了。福婉摆了摆手，现在上岸了，他才感觉到后怕。这只海龟我们要带回去吗？福亮有些为难，不抓海龟是他们这一代的规矩，但是现在都出来这么久了，他们还一条鱼都没抓到。查看了一下海龟，发现可有点裂痕，四肢和头上也有几处小伤口，简单给它上了些药。海龟也相当配合，一动不动的任凭福婉折腾。阿婉，这只海龟好通人性，不如给它取个名字，没准以后还会遇见它。是啊，有缘自然还会再见，以后打鱼的日子还长，海里有个念想以后的日子也更有意思。富贵，就叫你富贵好不好？不说话就当你同意了。阿亮哥，我们先把地笼下了吧。福亮点头同意，随后就去拿地笼。就在这时，远处的虎鲸不知道从哪里回来，径直朝着他们的船游来。阿婉，虎鲸又来了，怎么办？要我去开船吗？阿亮哥，不用。福婉感觉自己眼睛花了，这怎么瞅着虎鲸嘴里含着东西呢？虎鲸越来越近，福婉这才看清他们嘴里是什么，居然是魔鬼鱼。他脸色大变，忙招呼福亮：阿亮哥，快躲起来，虎鲸嘴里叼着魔鬼鱼来了。两人匆匆忙忙躲在船尾，虎鲸也已经到了船前。啪啪啪，接连几声巨响，好几条魔鬼鱼被虎鲸用力吐在船头的甲板上。你们快走吧，天都要黑了，我们还没开始打鱼呢。虎鲸们点了点头，似乎是听懂了似的，齐刷刷的向远处游了去。男人在海里死死撒了一网，就抓住1万斤大白鲳。不一会儿天就黑了，处理好了这些魔鬼鱼后，两人准备先去放地笼，准备早上回去的时候再说。忙完这些后，福婉再次扑通一声跳船，但是马上他又冒头爬上了船。阿亮哥，快撒网！也不知道是因为虎鲸走了，还是刚刚处理魔鬼鱼的时候鱼血流到了海里。就在他们船头往下有密密麻麻的很大一个鱼群，
福亮也赶紧拿出渔网，用力把手里的渔网甩了出去。把渔网往回收的时候，感觉拉力十足，还能感觉到里面有不少鱼想挣脱出去。阿婉，快搭把手，我拉不起来。随即两个人一起都使出了全身的力气，终于把渔网拉上了船。发了，都是金鲳。这一网金鲳鱼也就几十只，但每只重量估计都有4、5斤左右。福婉跟福亮赶紧把渔网里的金鲳鱼收拾出来，然后又把网撒了下去。但这次收网却差了很多，就只有2、3条金鲳，还有几只螃蟹。阿婉，这一网少了好多啊。没关系，阿亮哥，今天收获已经保本了，而且还有的赚。等会儿你再下一次拖网，我再潜下海去看看。说罢，二人便开始收拾这一网渔获。这一网的数量虽然少，但每条鱼的个头都比前一网的要大一些，几个螃蟹也都是1斤网上的大小。阿亮哥，你下拖网吧，然后沿着荒岛跑一圈，我下去看看。晚上视线没那么好，没东西就早点上来。夜晚的海水有几分冰凉，福婉适应了2分钟后，就往下潜了去，直接开始找龙虾洞，翻了几个珊瑚礁，直接就掏到了4只大概2、3斤重的小青龙，又捡了2、3个海螺，也找不到其他什么东西了。福婉便浮出了水面，回到了船上。阿婉，你也太厉害了吧，抓了4只小青龙，还有3个这么大的螺。我这边确实还不错。阿亮哥，渔网有动静了吗？我这儿都开着船转了好大一圈了，一点反应都没有。那就这样了吧，把网收了，我们再去收地笼，然后就回去了。福亮点了点头回应。正在这时，船头有东西在下面撞船，发出了一阵咚咚咚的声音。这次福亮壮着胆子过去一看，然后低声喊道：阿婉，富贵在下面撞船。福婉觉得有些奇怪，过去一瞧，竟然是真的。富贵见两人都看着他，晃了晃头，然后游了出去。等游了一会后，发现船没有动静，然后又游了回去，2只小眼睛盯着他们。阿亮哥，开船，跟上去。等开了10多分钟，富贵停下不游了。福婉也明白了他的意思，拿起网猛地一丢，那网迅速地冲入海底。2分钟的功夫，他就觉得手里的网沉甸甸的。阿亮哥，快来帮我，我拉不动。于是2人一起合力向后拉，这一网的重量比之前那网金鲳还要重一些。使出9牛2虎之力后，终于把这一网也拉上了船。阿婉，你看，全都是白鲳，发财了，发财了！看见眼前的状况，2人也不觉得累了，就像打足了鸡血，又撒了2次网，都是满满一网鱼。等待的3张网都装得满满当当的，这才收手。于是2人就开始把鱼从网上收拾下来。经过2个小时的忙碌，2人终于是把目前船上所有渔获都收拾好了。阿亮哥，现在好累啊，我们歇会儿再去收地笼，然后就回家了吧。福亮点了点头回应。休息了半个小时后，福亮就开船到了下地笼的地方。阿婉，我们开始收吧，早点收完也早点回家。福婉站了起来，蒙圈的点了点头。阿亮哥，你收后面的，我收前面的。就在福亮往上拉地笼的时候，身后传来了福婉的尖叫声。阿亮哥，你快来看看，我这里是不是一笼子的海蛇啊？阿婉，你别害怕，这是一笼好东西白鳝，果然还是你的运气比较好。随即2人都快速的把各自方向的地笼都收了上来。福亮那边收了2个笼子，但仅仅只是抓到了几只青蟹，可福婉那边却是大丰收，剩下的2个笼子还有一笼全是白鳝，另一笼则是一半白鳝一半青蟹。阿亮哥，你来开船回去了，我把这些都收拾好。女人仅仅是出航一次，就捕到了别人1年才有的收获。随着发动机的启动，船也轰隆隆的开了起来。因为这次跑得比较远，所以回去也是开了2个小时才到码头。此时码头已经有不少人来买新鲜货了。总算是回来了，我都担心死了。没事，都安全着呢。旁边有几个赶早买点海货的村民，其中就有一个女人阴阳怪气道：一个女人出什么海，东西又打不到，尽浪费油。福婉闻声看去，这不是福家2婶王招娣吗？还不带福婉对回去呢。王招娣见福婉看她，还生出了几分自信。要我说啊，婉丫头，你就应该把这船让给我家福强，等他出海打了鱼，也能分你几条吃，好歹他跟你是同一个爷爷的亲堂哥，可不比这个不知道拐了几个弯的哥哥强。滚！阿婉，赶紧让福三叔把东西搬走吧，我看三叔都等齐了。三叔，你快让帮忙的兄弟们来把这些货下了。能有什么东西？别不是打肿脸充胖子。王招娣还在阴阳怪气，他家都买不起船，这福婉一个离婚的赔钱货，居然还能开船出海，可不把他嫉妒疯了。2婶，你不会说话就把嘴捐了吧，我就是出海看风景，也比你儿子天天打牌喝酒强。福三一声吆喝，就有2个兄弟上了船帮忙搬货。
因为王招娣的大嗓门，方才好几个村民都凑过来看热闹，现在见人进船里搬东西，也想瞅瞅福婉他们有什么收获。哎呀，大金鲳啊，这鱼不错，个头可真大。福大爷背着手看着装货的兄弟搬出来几个大桶，一眼就瞅到了桶里的大金鲳，后面紧接着的还是一筐大金鲳。王招娣看着心里又有几分不舒服了。金鲳又不值钱，只怕回头油钱都回不来。这么大的金鲳，还是好几大桶，油钱早就回来了。后面福三和另一个兄弟小心翼翼地搬着一个更大的筐子。福大爷看了一眼，瞬间就精神了，佝偻着的背都挺起来了几分。哎呦，碗丫头和靓崽子有几下子，这还有银长鱼啊！哎呀，就这还有魔鬼鱼呢，这丫头是真不简单呐！魔鬼鱼也能弄回来，是真厉害。很快，白鲳和金鲳就搬完了，最后还剩下一些螃蟹和2桶白鳝。福三看到白鳝的瞬间，眼睛都直了，提着2大桶白鳝，慢悠悠地在王招娣面前走过。三儿，你提着的是什么？哎呦，要不说我家碗丫头是福老爹的亲闺女呢，这金鲳白鲳就别说了，这几10斤白鳝，我可是好多年没看到了。白鳝，哎呦，真的是白鳝，这可是好东西。福三，给大爷我留2条。大伯，这鱼县里的老板都定了，要去在外国人面前给我们撑场子呢。福大爷这才没法子了，但是外头的人却一个传一个。福家阿婉不仅打了几筐白鲳鱼，整了几只魔鬼鱼，还抓到了几10斤白鳝。王招娣在人群中嫉妒的眼睛都要红了，眼看着叶小翠这个寡妇都这么春风得意，王招娣更是气得跺了跺脚，只能恨恨地提着刚买的沙丁鱼掉头回家。正走到村头，就看到在路边瞎转悠的身影。王招娣看着这男人有几分眼熟，忍不住就多打量了2眼。这不就是福婉那个丈夫沈家村的沈东升吗？想到福婉就是跟他离了婚才回了福家村，又转念一想，这2人都离婚了，沈东升还来村里干什么？王招娣心里冒出了7、8个念头，上去就问：这不是沈家的侄女婿吗？来我们村干嘛来了？婶子，我来接福婉跟我闺女。福婉那死丫头要是回了沈家，福家的船不就只能归我家了吗？不是说婉丫头跟你离婚了吗？你还来接她干什么去？什么离婚？只不过是吵架而已。玲玲是我闺女。哎呦，我也是说，夫妻哪里有不吵架的道理？床头吵床尾和的，哪里犯得着离婚？见四下无人，他又低声道：侄女婿，你要是把福婉带回沈家去，我福家就当这离婚是笑话，没有发生过。婶子，你说真的？王招娣见他信了自己，就开始吹牛。我男人是他亲叔叔，我是他亲婶婶，他爹都不在了，我们能做得了他的主？他现在在码头不在家呢，你要接你闺女就去他家，一准在家。福婉不在家，我直接带玲玲走，这不太好吧？哪里不好？你接了孩子去，福婉后面不是自然就跟来了。他出门的时候，沈老太可交代了，就算福婉不回来，也得把沈玲玲带回来，还要让他把福婉给他做的装零花钱的小包也带上。沈老太心里打的算盘沈东升也不太清楚，但是自己老娘的话他肯定是要听的。王招娣见他这么说，只当是他还对福婉念念不忘，忙热情地领着沈东升往村里走。离婚后，前夫上门来偷孩子，我直接把他送进局子里。接上集，福婉跟叶小翠全然不知道这2人的算计。这边福三直接带了秤在码头，几个人过了秤写了单子，福婉就抱着富贵跟着叶小翠往家里走。没办法，这富贵不肯回海里，就跟着福婉爬。叶小翠见他也是真的受了伤，福婉也愿意带他回家，就也没有意见。碗丫头，你卖大爷一直被螃蟹夹伤的白鳝吗？最近腰酸背痛的，拿回去煮了吃吃看。来吧，大爷，你来挑一只，但是我们自己留着吃的也都是小一点的受了伤的了。谢谢碗丫头了，大爷小时候没白疼你。福大爷选了一只中等大小还活着的，然后塞了1块钱在福婉手里，就乐颠颠的走了。1块钱其实是不够那条白鳝的价格的，奈何福大爷早上也没带多少钱在身上，其实福婉也没想过要收他的钱。小时候福大爷可没少偷偷给自己糖和鸡蛋吃。正当他们开开心心的走到自家院子门口时，就听到院内传来了一些嘈杂的声音。阿婉，你快去看看吧，你前夫来了，正在院子里闹呢。福婉吓得赶紧把富贵往男人怀里一放，随后就往院子里冲。时间拉回到半小时前，沈东升跟着王招娣来到福婉家，家里的院门正关着，透过门缝往里头瞧，正巧就看到沈玲玲从厨房拿着几个馒头往屋里走。该死的赔钱货居然赚得这么好，还吃得这么好，
死丫头，快来给你爸开门！我就不开。说完还冲他们做了个鬼脸，转身就进了屋。当他不知道呢，爸爸之前还打他妈妈，他才不要这样的爸爸。沈东升见沈玲玲这般模样，心底也有几分不高兴了。侄女婿，要不你直接翻墙过去吧。王昭递出的这个馊主意让沈东升眼前一亮。福家的墙是早些年做的，不高，所以沈东升就两手撑上，准备翻墙进去。却不料沈玲玲不知道从哪里拿个小钢锅，还捡了根柴火，当当当的敲了起来。救命啊！遭贼了！救命啊！着火了！救命啊！有坏人来了！小孩子的嗓门又尖又细，又配着钢筋锅被敲的剧烈响声，周围的邻居们都纷纷出来查看情况。怎么回事？怎么回事？哪里着火了？哪里有贼？更有隔壁跟沈玲玲玩的新朋友小红，直接拿了自家的烧火棍就舞了过来。哪里有坏人？玲玲，我来救你！沈东升见四周的邻居都惊动了，准备一不做二不休，就直接带着沈玲玲走。你是当我死的吗？沈东升，舅舅你怎么出来了？沈玲玲把手里的棍子一丢，就要去扶福明，奈何他人小力气有限，只能搬个椅子给福明坐下。我倒是不知道我家什么时候跟二婶家结了死仇，居然趁着我妹子不在家把人带来我家抓孩子。玲玲也是我闺女，我妈想孩子了我就得接她回去。你骗人，奶奶才不会想我呢，她只会骂我赔钱货，贱丫头，她还打我妈妈，你也打我妈妈。沈东升一下子尴尬起来。福婉回家后也没说这事，福明这时的眼神更是想要当即砍了他。福家村的村民大都是世世代代的原住民，所以多少沾亲带故，更别说福婉也是他们看着长大的。打女人的男人，难怪阿婉跟你离婚。谁让你来我们福家村的？给我们滚出去！你这个沈家村的，回你们村里去，我们福家村不欢迎你，赶紧走！沈东升也不知道怎么想的，被几个大妈这么一拉，竟直接拿起了叶小翠挂在墙上的菜刀。我娘说了，我今天必须带我闺女回去，你们别拉着我，不然别怪我不客气了。福明见这情况吓到了，让沈玲玲躲身后，大妈们松手走到一旁，有人去找福婉，有人去通知村长。福婉进门见沈东升拿菜刀对着人群，哥哥面色苍白，警惕地护住身后的沈玲玲。沈东升，你想干什么？福婉上前就要去夺沈东升的刀，却被他躲了过去。阿婉，阿婉！沈东升贪婪地看着眼前的福婉，大半个月没见，眼前的女人仿佛变了一个人。阿婉，你跟我回去吧，我们不离婚了。切！沈东升，你一个大男人欺负一个孩子，还有一个伤者，你可真行啊！你现在放下刀，赶紧走，我就当你没来过，否则等我们村长来了，你可就走不了了。沈东升哪里能听进去这些，他眼睛光顾着看福婉去了，心里也就想着怎么让福婉跟他回去。福亮这个时候也从人群里挤了进来，看到沈东升这个模样，也是气得不得了。沈东升，你在干什么？我没想干什么，我就要福婉带着我女儿跟我回去。回去干什么？是回去给你们全家当牛做马，还是回去让你们全家按在水盆里搞谋杀？沈东升没想到福婉会这么直白地说出来，他有些愣神，努力回忆自己是否真的有这么不堪。这个时候，一旁的白医生乘机则捡起地上的一个石头，朝着沈东升的手砸了过去。婉丫头，这人怎么说？村长叔，把他交给公安吧。村长点了点头。这会儿扫黑除恶，沈东升私闯民宅还动刀，只怕能关个1年半载的。在场的众人都松了一口气。婉丫头，你还真弄到了魔鬼鱼的刺啊！白医生来了好几天了，码头都没人卖，没想到真被福婉带了回来，还一带就这么多。运气好，这还得多谢虎鲸呢。虎鲸？这和虎鲸有什么关系？哎，算了，我先去把这些事情处理了再说吧。那村长叔你先去忙吧。村长点了点头就离开了。白医生此时也来和福婉道别。过几天我就要走了，不在村里住了。白医生，你这就要回镇上去了吗？我不是回镇里，我在县中心医院做研究，会在县中心医院待半年，等再过1礼拜，你们来县医院找我复查。白医生，我家都不知道怎么感谢你，要不你再留下吃个饭吧。不仅是福明的伤口，还是刚刚千钧一发之际他丢出的那枚石子，福家都成了这份人情。不用，我之前就说过，这魔鬼鱼刺就是报仇。白千舟一本正经的回话，脑子里却想的是之前在福家色香味俱全的饭菜，但是农村粮食紧张，他也不能老是来蹭饭不是。福婉不经意瞄到他吞咽的喉结，心里好笑。白医生，晚上来我家吃饭吧，就当我们全家谢谢你。村长我们也会叫上，不会让您不自在。
话都说到这份上了，白千舟也不好再推脱，只能点头答应，而后又内心想着等会留点饭钱下来。玲玲，这是妈妈的朋友，她叫富贵，你可以跟她聊天，但是不要碰到她的伤口哦。沈玲玲这才看到海龟身上的伤口，心疼的嘶了一声：妈妈，她疼不疼啊？肯定是疼的，所以我们不能伤害她。沈玲玲似懂非懂的点点头，随后福婉拿了一个小银鲳鱼剁成的小块，让沈玲玲喂给富贵吃。沈玲玲喂一块，她就吃一块，一龟一人，相处的那叫一个和谐。福婉这才安心下来。现在她还有一件事情未处理，那就是王招娣。娘，我去一下王招娣家里。福婉连婶婶都不愿意喊。叶小翠虽说平时默不作声，但是也不是好欺负的性子。去吧，不要把事情闹太大了，给他个教训就行。福婉点了点头。叶小翠还是怕福婉一个人去不行，我去叫你江婶子和王婶子来，让他们陪着我去讨个公道。说罢，他就把手里收拾的鱼一丢，洗了把手就出去了。福婉让沈玲玲去找福明丸，自己则锁了家门，直接就往王招娣家去了。这会王招娣正在家里挨骂。你说说你，大庭广众之下带外人进别人家，还拿着刀，你怎么这么蠢啊？纸条路你不会吗？偏还让人家抓着了。骂人的正是王招娣的婆婆，福老二的亲娘王老太。王招娣是王老太的远房侄女，要不是出了五福，又是个好拿捏的，她是万万不可能让这个蠢货嫁给自己的儿子。婆婆就是喜欢小题大做，又不是我拿的刀，关我什么事？我最多就是个看热闹的。福婉在门外大老远就听见了王老太的骂声，她心中冷笑，这福老两家最难缠的只怕就是这个老太婆了，声音这么大，不就是想撇清自家的关系？呵，倒是想得美。王招娣，我来跟你算账了。王招娣和王老太都被福婉这一脚吓到了。王招娣看到福婉这凶神恶煞的样子，更是吓得腿都哆嗦。这死丫头怎么嫁了人还是这么粗鲁？难怪沈东升跟她离婚。要说王招娣这么怕福婉，还得从福婉10岁的那年说起。这片区域是我们一直来的，你们赶紧走。谁不知道我们这里的规矩不是谁先来谁就可以先作业？我说这里是我们的就是我们的，哪来那么多废话？说罢，王招娣直接上去推了叶小翠一把。叶小翠也没想到他会在船头甲板这么危险的地方就直接上手推人，没有丝毫防备就被推下了海里。老二家的，我媳妇要是出了事，你就抵命吧。我不是故意的。好在叶小翠水性不错，自己又游了上船。上船后直接给了王招娣一耳光。你等着吧，回去后我一定要报公安，送你去吃牢饭。大嫂，那个招娣也不是故意的，能不能不要闹那么大？福老大和叶小翠没有理会他们，就开着自己的船作业去了。那个福大娃，我们村这几年都是先进大队，这能不能我们自己人内部解决？福老二跟福老大虽说是亲兄弟，但是也是同父异母的兄弟。福婉的奶奶在荒年为了给儿子省点口粮，活生生饿死后，他爷爷转头就另娶了一个，不到1年的功夫就生下了福老二。之后有了后妈，就有了后爸。福婉他爹也就只能跟着村里的好心人在船上帮忙混口饭吃，得了村里人不少恩惠。村长哥，按村里的规矩办吧。大娃你放心，村里一定不让你们吃亏。经过村里各个族老协商，判定福老二家赔了福老大家10块钱和30斤粮食，这才作罢。这事儿很快就在村里传了起来。福婉听了后气得不得了，当天晚上就要报仇，悄悄咪咪地摸到了福老二家。可恶的二婶，敢害我娘的命，必须报仇！福婉看到福老二家的尿桶放在门后，心生一计，直接端着尿桶踉踉跄跄地走到王招娣的床头，直接当头就浇了下去。王招娣如梦初醒，福婉倒完尿桶掉头就跑，被浇了一头尿的王招娣被那桶陈年老尿浇得坐在床上白眼一番，不停地干呕。现在想起当年的那尿骚味，王招娣都是浑身一颤。福婉，我可是你奶奶，你这是要干什么？哎呦，婉丫头，这王老太年纪大了，可不听下，你可别回头背上了人命。因为这么大的动静，上午在家摘菜的村民都围在篱笆外面看热闹。装心绞痛这招我都用了无数遍了，小丫头还想找我家的事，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还多。大婶，你这话说的，王老太年纪大了，我闺女还年纪小呢，她儿媳妇带着外人，趁着我不在家去我家打劫，我不得找她算账吗？王奶奶，你是心脏痛吗？我当然是心脏痛了。那心脏在右边，你干嘛捂左边？天杀的，小时候看过路的戏班子都这么演的呀？难道这几10年都搞错了？哎呀，我记错了，
心脏不在右边，也不在左边，它在中间呢。哎呀，不好意思，王奶奶，我又记错了，心脏好像真的在左边来着。人群中的男女老少都被逗笑了，还有几个抖精灵的孩子也在人群中学着王老太捂着左边。哎呀，哎呀，我心脏痛！哎呀，哎呀！你到底要干什么？闯你家的是你前夫，要拉走你女儿的也是孩子的爸爸，就算要找，也是找沈东升去。说完就推着王招娣去关门。王招娣哪里敢上前，他看到福婉就想到了那桶尿，心里阴影都上来了。没用那玩意儿，沈东升有公安同志处置，但是王招娣这里，我看你是前几年那桶尿喝的还不够，谁给你的勇气，让你把人往我家里领？说完就上前一脚踹向了放在地上空着的尿桶，咚的一声，那尿桶直接一个托马斯螺旋扣在了王招娣头上。王招娣，你鬼叫什么？这娘们带着外人进村，简直是不把我这个村长放在眼里。王招娣哆哆嗦嗦地把头上的尿桶甩开，但是有好几个黄色星星点点粘在了他头上，十分醒目。村长，你可要给我做主啊！王老太嫌恶地看了一眼王招娣，又换上了那副柔弱的姿态。只是这王老太已经70多，这回空气里又有几分尿骚味，村长实在怜悯不起来。我这刚把公安同志送出去，还没来得及给婉丫头算王招娣这笔账呢，你们这又闹了起来。村长，明明是福婉这丫头欺负人，我算起来还是她奶奶呢。你看看她哪里有一点尊敬长辈的样子？我婆婆在山上棺材里躺着呢，你说你是奶奶，是养过我男人1天，还是给过我家孩子1颗糖？本身我们两家就是井水不犯河水，你家打的什么主意？真以为我家是纯的？早先福明和福老爹刚出事，王招娣就找了他，说用20块钱换了那艘船。现在看着他家红火起来了，又来恶心人。福老大也算是我家的人，他死了，那船本来就有我家的一份。我还没死呢，你再说一句试试。你也好意思说这个？福老大是吃福家村百家饭长大的，在场的都可以说是福婉的奶奶婶婶，就你们不行。眼看着快到中午，太阳也越来越大，村长也不愿意再跟他们逼逼叨叨，直接就说了安排。王招娣，你家赔10块钱给福婉，让他去买点肉，给福明跟玲玲丫头压压惊。10块钱，村长，这也太多了吧？这可是我们家2个月的开销。10块钱已经算少了，要么你拿10块钱，要么年底交公粮的时候我直接扣，你自己选。1985年的时候还是要交公粮的，村子里的妇女们平常不用出海，也会在田里种些稻子。至于家里没有种稻子的，年底交公粮的时候，自然是由村长直接交钱去粮站，由粮站按照市场价格买了再交出去。原本交完公粮就不剩多少钱，现在又少了10块，要不拖到年底再交？如果年底交，那你们就多拿1块钱，当是村里给你们垫钱的利息。赶紧的，快点决定，大家伙还得回去做饭呢。就是，家里的鱼还没收拾呢。王婶婶，你吃哪一天，我就每天来你这转转，给你浇浇水。王招娣吓得直哆嗦，求救似的看向村长，结果村长跟没听见一样，只拿着手上的草帽扇着风。娘，给他。王老太无奈的从兜里掏出10块钱，极不情愿的递给叶小翠，拿走，一群文人钱的玩意。叶小翠本来要去接的手一顿，随即缩了回来。王老太，不愿意给就别给呗，让满丫头每天给你家的地浇浇水多好啊。村长，这王奶奶要是不给我娘道歉，我们可不敢接这钱，搞不好就变成讹人饭了。王老太，你们要是不诚心给，那就直接从公粮里扣吧，留会计呢，给他记15块钱账。咋又成15啊？我给呀，村长，对不住，是我说错了话，这钱你们赶紧拿回去吧，拿了就走了，别在这折腾了。叶小翠这才神清气爽地接过钱塞给福婉，福婉则拿着钱转身喊住了家里种西瓜的王秀。婶子，我跟你买20个西瓜，你看看多少钱，把西瓜都切了，大家一人吃2块散散暑气。本来还有人嘀咕村长偏帮福婉，这回也是吃人嘴短，赶紧把这思想扔了。这年头谁愿意请全村人吃西瓜啊？这也忒阔气了。接上集，此时的沈家再一次炸了锅。娘，不好了，大哥被公安抓了，通知我们去派出所。什么？咋还被公安抓了？娘，你让大哥去福家村干什么？这下还要交罚款。公安同志说了，让我们交50块钱补偿金给福婉。给50块钱，凭什么啊？不用说，又是福婉这小贱人的招数，居然还把老大送进派出所，还给他50块，他怎么敢的？你去给你弟弟打电话，然后去问问公安具体什么情况。我跟你媳妇去福家村，这小贱人简直反天了，
上次拿我300，现在又要50。要不说是一家人呢。沈老太说完这话，就把剪鱼线的剪刀揣进了兜里，拉着徐昭兰就出了门。福晚回到家的时候，沈玲玲在屋子里围着富贵说话，叶小翠则在厨房煮午饭。8月的天气闷热，外头的知了一声声的叫得声嘶力竭，连富贵都是无精打采的。娘，我还是把富贵送回海里去吧，这天也太热了。叶小翠在厨房应了一声，今天让王老太吃了亏，她心里高兴得很，正准备煮几碗面条，家里人尝尝。福晚本想带着沈玲玲一起去送富贵，但是正午的太阳实在毒辣。玲玲，你在家里玩，妈妈送富贵回家去，一会就回来。好的，妈妈，我会在家乖乖的。此时，叶小翠在收拾福晚早上带回来的鱼虾、白鳝和小青龙，还有2条鹦鹉鱼。今晚他家请客给白医生送行，自然得多弄2个菜。沈玲玲拿了根小树枝，跑来厨房，在一旁戳龙虾、螃蟹玩。玲玲，之前在奶奶家，你妈妈经常被欺负吗？福晚结婚后一直跟家里说她过得很好，但是自己爹娘哪里看不出闺女是报喜不报忧。外婆，我奶奶家都是坏人，他们都欺负我跟妈妈，所以我和妈妈都不要他们了。外婆，我也可以干活的，等我长大了，我就出海捕鱼养活我妈妈，我不要我爸爸了。外婆，我们不回去，我一定天天给家里赚钱，我们不回去。5岁的沈玲玲信誓旦旦，天真的话语里却是生怕自己和妈妈被扫地出门，神情里的紧张也是一眼就能看出是真的对沈家没有留恋。叶小翠一下子就被他这话给说得眼泪婆娑。玲玲是个好孩子，外婆家养得起你，这里是你跟你妈妈的家，谁都不会赶你们出去。外婆不哭，玲玲会听妈妈和外婆的话的。话音刚落，门口就有声响了。你谁呀你？跑我们村里来，我们村不欢迎沈家人。这会儿大门被砰砰砰拍的巨响，叶小翠赶紧走出去拉开门，就看到门口拉拉扯扯的几个人。哎呦，叶婶子，你可算是开门了，这2个沈家的要来你家闹事，被我婆婆一把就逮住了。你家福晚的西瓜我们可没白吃。谢谢吴大姐了。沈老太，你来我们村干什么？福晚那个贱人呢，坑我家300块钱还不够，现在又要50，还把我家老大送进派出所，都是你们福家教的好女儿。我还想问问你们福家怎么教的儿子呢？拿刀来我家管我外孙女，把我女儿打得一身伤，是你们家吧？叶小翠越说越气，拿起一旁的扫帚就冲沈老太打去。我让你打我闺女，我让你欺负我闺女，我打死你们！沈老太眼前一黑，觉得这叶小翠8成是疯了，这福家村的人都疯了，不然怎么他们刚到村口，本来还笑脸迎迎的村民，一听他们是福晚的婆家就翻了脸。眼前这个发疯的叶小翠，更是跟之前那个不出声的亲家判若两人。杀人啦！杀人啦！别打了，别打了！哎呀，这是谁啊？怎么还打起来了？说是福晚的钱婆婆，上午刚来了个儿子，下午就来了个娘。众人议论纷纷，更有人这会已经去请村长了。福晚此时也刚好回来。咦，这中间的举着扫把打人的不是他娘吗？旁边拍巴掌的不是他闺女吗？再看地上躺着的沈老太和徐昭兰，哦，原来是他们，那的确打得好。妈妈，福晚，你这个贱人！我只不过让我儿子来接我孙女回家，你就送我儿子去派出所。可怜我这70、80岁的人了，还要跑上跑下的给我儿子准备什么赔偿金？当初离婚的时候拿了300，现在又要50，这不是要我的命吗？福晚静静地站着看他表演，要不是手里没有瓜子，他都可以坐着看他能唱多久。见福晚不说话，沈老太还以为他心虚了，于是说得更卖力了。我家这不是买了点肉，想着接我孙女回家吃饭，瞧瞧我孙女林丫头这面黄肌瘦的。沈玲玲冷不丁听到自己的名字，拍了拍自己中午吃饱了还没消化的小肚子。明明在外婆家过得很好哦，不用在地上捡肉皮吃，也不用喝野菜糊糊。不是我说，沈老太，你要找理由也找个像样的，说接我闺女回去吃肉。她前5年吃过你家1筷子肉吗？肉都是他家宝贝孙子沈光宗的。这话沈老太不知道怎么接，倒是徐昭兰接了上来。那猪肉的汤不是给你夹合了吗？你说的是煮完肉的涮锅水。福晚也不客气，不说这个还好，当时沈玲玲馋肉吃，自己也是傻，
真的听了沈老太的，把那汤水给沈玲玲拌饭吃。结果沈玲玲吃完当晚就上吐下泻，差点没了小命。我不管，福完你把我儿子弄进了派出所，你就要赔我的损失，把之前的300还过来，这事就算了，不然我今天就撞死在这里。我也是，左右这日子过不下去了，我也撞死在这里。我们回去了，有胆你们就撞，不撞不是沈家人。别说徐昭兰，沈老太都是贪生怕死的，还会想不开撞树。沈老太见威胁不到福婉，情急之下就爬过去拉沈玲玲。福婉见状，急忙把沈玲玲护在身后，也不客气，直接一脚将上前帮忙的徐昭兰踹倒在地。此时村长也赶了过来。福村长啊，你得给我做主啊！第一个，我不管你是来我福家村干什么的，再闹我就报公安，让你跟你儿子团聚去。第二个，知道我为什么这么晚来吗？福婉也有些奇怪，沈老太就更奇怪了。晚来不就是这村长不称职吗？许是看出了他们心里想的什么。福村长冷哼：我劝你们还是赶紧回家去。我出门的时候，你们村长打电话过来，说你孙子掉水母堆里，整个人都肿了。女人只是在海滩上逛了逛，就抓到了大青蟹和大海参。天色渐晚，福婉准备了一桌菜，叫来了村长和白医生，刚好福三来给他结账，顺势就叫了他一起吃饭。崴丫头，你这次收获是真不错啊！货我一送到镇上，都是被疯抢的。4条魔鬼鱼我都是喊一口价85块，白鲳1块2一斤，金鲳4毛5一斤，白鳝2块2一斤。那些酒楼的老板可是价都没还呢。丫头，虽说我是你堂叔，但我也是要挣钱的。这边魔鬼鱼我拿5块，白鲳我拿2毛，金鲳我拿5分，白鳝我拿4毛，总共263块8毛，你点一下。谢谢三叔的关照了。福三这属实是很关照福婉了，如果自己拿去镇上卖，光是那4条魔鬼鱼就要少20块，其他的肯定也是要少一些的。按他们这里的规矩，除去福量的2成，自己到手也还有200来块，这样的收获可是别人一家大半年的收入了。拿到钱的福婉很是高兴，看着一桌子的菜，村长也高兴。白医生，我真的太感谢你了，不能喝酒，我就用汤代替了。你得感谢你的家人，毕竟我是拿了报酬的。家里人我也要感谢，你我也要感谢。等我好了就跟着我妹子出海去，过段时间再去县城看你，你可别嫌弃呀。哪里，到时候欢迎你们来，也尝尝我的手艺。白千舟看着周围的几个笑脸，心里感叹自己这趟真的没有白来。吃完了这顿饭，他们就离开了。夏天的夜晚总是天黑的比较晚，等夜色彻底暗下来的时候，时间也才勘探到了8点。娘，等会我们出去赶海吧。白天下了一下午暴雨，这会儿雨也才停不久，海岸上肯定是有海货的，也不知道雨还会不会下，外面都还有打雷的声音呢。妈妈，我也要去。沈玲玲早就想跟在后面去海边了，奈何福婉老是出海，根本没时间带她去。玲玲在家里跟舅舅玩，等会海边没人看着掉海里了怎么办？妈妈，我保证不乱跑，你让我跟着去吧。也不知道这孩子从哪里学的，还双手合十，一边搓着一边问。福婉实在招架不住自家闺女这副模样。好，妈妈带你去，但是你不能乱跑。谢谢妈妈，我会好好的跟在你们后面的。带着就带着吧，你跟他这么大的时候，都被你爹带着划水了。是啊，娘，我们今晚多带2个蛇皮袋，喊上福亮哥一起。正说着，门口就响起了敲门声。叶小翠打开门，就看到满脸兴奋的福亮。婶子，阿婉呢？叫阿婉去海边，一准有好货。准备去洗碗的福婉，这下碗也不洗了，直接拿着2个蛇皮袋就走了出来。娘，我和阿亮哥先去，你跟玲玲快点来。说罢，2人就开始往海边赶。2人到了海边，福婉被冲上来的贝壳都吓了一跳，还有时不时有跑动的螃蟹，这还等什么？直接开抓！福婉用脚轻踩住蟹背，然后一手顺势直接绑住螃蟹的钳子。不过2人很快就发现这样太费时间，眼看着雨马上就要停了，估计有不少人会出来赶海。阿亮哥，我们直接把螃蟹丢袋子里，回去再绑。福亮没有意见，点了点头。于是2个人就凶残的踩一脚，捡起，再丢袋子里。就10分钟的功夫，2人就把沙滩上能看到的青蟹捡得差不多了。差不多了，阿亮哥，暴宰的青蟹丢回去。此时沈玲玲和叶小翠也到了海滩，看见福婉他们正在绑麻袋，沈玲玲飞快地跑了过来。就在跑到福婉的面前的时候，脚下一个黑乎乎的东西把她吓了一跳，她害怕地捡了起来，对福婉问道：妈妈，这是什么东西？玲玲，这是海参，好东西，
快捡！此时叶小翠也注意到了被海浪打上来的海参，快速的跑了过去。三大一小头也不抬的开始捡海参。又过了5分钟，海岸上能看到的海参几乎都被捡完了。我先把这些螃蟹和海参都先带回去，你们再看看，注意看好玲玲。福婉点了点头，叶小翠则开开心心的挑着2大袋海货往家赶去。不一会儿，海滩上就来了好几个人。走，玲玲，妈妈带你去看看能不能捡到好东西。沈玲玲拿着一个树枝跟在福婉身边，不多时2个人就走到了离人群远远的地方，还找到了好几块块大礁石。妈妈，这是什么石头？沈玲玲好奇宝宝直接上手，摸着礁石想要抠，这小石头为什么长在大石头上面？福婉朝那一看，是生蚝。玲玲，你别去扣，容易把手划到。妈妈，这个能吃吗？这生蚝，把壳敲开，里面就有白色的肉，等妈妈回去给你加点蒜蒸着吃，不知道有多香呢。沈玲玲听到福婉这般描述，也对这个东西起了兴趣，拿起一旁的小树枝就要帮忙。福婉哪里敢让她忙活？玲玲，你去捡贝壳玩，捡到好看的贝壳带回家给舅舅看。好吧，我去捡贝壳带回去给舅舅看。你回家要给我蒸生蚝吃哦。好，回去肯定给玲玲蒸好吃的生蚝。随即沈玲玲转身就欢快地蹲在地上挖贝壳，福婉也一边努力地把生蚝撬下来放袋子里，一边也要隔几分钟就要看一眼沈玲玲有没有走远。生蚝很多，福婉在那里蹲了10多分钟就收获了小半袋。阿婉，娘，这么快就回来了啊？快，这里好多生蚝。哎呦呦，我的老天奶啊，这么多生蚝！母女俩都是干活的好手，有了伴的福婉也觉得干劲十足。至于叶小翠，她满心满眼都是生蚝，那都是钱啊。等好不容易挖足了2蛇皮袋，福婉只觉得手腕抬都抬不起来了。娘，要不算了吧，有这些也够了。这都送到跟前的东西哪里能放过？我不累，我还能干。太累了，玲玲也累了，我先送她回去。小小人儿沈玲玲已经没有什么精力了，哈欠一个接着一个，福婉直接把她背起，手上还提着2袋生蚝就往家里走。女人开了几个生蚝，就得到了几个大珍珠。接上集，福婉到家后已经是深夜，不一会儿，叶小翠和福亮也挖完生蚝回来了，又是大丰收的一次。福明听到院子里的动静，也出了门。娘，要不我们把生蚝都包出来晒成干吧？福亮也赞同这个主意，生蚝干能卖上好价钱。叶小翠却怕生蚝干找不到合适的卖家，迟迟不肯点头。福婉拿起手边的一个生蚝，直接用刀破开。咦，怎么有个硬疙瘩？是珍珠。豪珠有大有小，有的在表面，有的在肉里。叶小翠离得最近，一下被这珍珠惊讶到了。生蚝里怎么会有珍珠？早些年你外公也采到过豪珠，只可惜荒年去换了粮食，没想到今天我又看到了。叶小翠仔细端详着手里的那颗珍珠，通体圆润，还闪着一点粉色光，大小也有人眼珠子大，品相真的不错。一个生蚝里就有一颗这么大的珍珠，那这里的生蚝能开出多少？几人都看向地上的几袋生蚝，眼睛里都闪着兴奋的光。得了，今晚又不用睡了。说干就干，几人拿了工具就开始开盲盒，但是忙活了几分钟，4人脚边的生蚝壳都有一小堆了，还是没看到一个好珠。哎，可惜了，要是不开，直接拿去福三那里卖了，还能再赚几个钱。没事的，娘，这生蚝我们自己吃。福明忙得额头出了些细汗，见叶小翠满脸可惜，便直接把手里开出来的生蚝肉洗了就往嘴里塞。福明正嚼着嘴里的生蚝肉，只觉得有个硬物硌牙，随后在几人目不转睛的眼神中吐出了一颗花生米大小的珍珠。还真的有。众人看到福明手上亮闪闪的珍珠，都满眼放光，纷纷撸起袖子开始开启了生蚝。不到凌晨1点，院子里扛回来的生蚝就开完了。福完把珍珠放在一起数了数，4个人一共开了29颗珍珠。几个人把院子里的东西都收拾了一下。福婉拿出5颗珍珠和之前福三给他结的渔获钱。阿亮哥，这5颗珍珠归你，要是你想去卖，就先放我这，你要是有别的用处，就先拿回去。还有，这里是昨天福三叔给我结的账，我们上次出海一共赚了263块8毛，你的2成是52块7毛6。阿婉，我是一个粗人，只会使一些力气。上次出海是你的运气好，也是你下海，我就出了些力气，你分我20就行了。至于珍珠给我2颗就可以了，我自己也才开出2颗，你帮我卖1颗，剩下1颗我拿回去给我娘。说完他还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他娘还没见过珍珠呢。福婉知道福亮是个老实人，不然之前也不敢跟他合作。阿亮啊，给你你就拿着，你要是不拿，
下回可别来我家了。福亮这才无奈收下，又拿了一颗珍珠，就跟后面有鬼追一样的跑回了家。福亮回家的动静惊醒了一人在家的江婶子，她点着煤油灯摸了出来。阿亮，是你回来了吗？娘，是我回来了，这钱你收起来，等再存些我们就盖新砖房。这钱哪来的？你是不是去干坏事了？哎呦娘，这是我上次跟阿婉出海赚的，你收好吧。这么多钱，阿婉没数错吧？应该没算错吧。娘，你瞅瞅这是啥？江春兰这会儿正在数手里的钱，心里盘算着等天亮了再还20回去，拿30都算占了大便宜了。他眼睛随意一扫，就被福亮手里那一小颗珍珠震惊的瞪大了眼睛。这是珍珠，哪儿来的？福亮这才把跟着福婉出去赶海，撬了一大堆生蚝，又开了生蚝猪的事情说了。江春兰听得一愣一愣的，她在海边生活了这么久，也没见过运气这么好的。以后好好跟着你婉妹子赶海。福婉他们这次开出来了很多珍珠，所以准备带着珍珠搭福三叔的车去镇上问问价格，也顺便去医院找白医生给福明复查一下。3轮车开了半个多小时的功夫就到了县里。福三带着鱼先去找饭店老板，福婉则扶着福明往医院走。哪来的瘸子，一身的臭味。同志，你怎么说话的？你们来这里干什么的？医院闲杂人等不准入内。什么是闲杂人等？我来医院不是看病，难道是看你吗？身为护士，为人民服务，你这又是什么态度？我不跟你们说这个，我可不像你们没事做。别走啊，你还没给我哥哥道歉呢。怎么回事？我正想下楼去拿药，就被这个病人胡搅蛮缠的拉住了。同志，明明是你先说我哥哥一个瘸子来看什么病，我才找你理论的。你们医院如果是这样的服务态度，那可真是镇上病人们的悲哀。对呀，明明是他先骂我们，我妹妹才找他理论的。我们素不相识，干嘛难为一个护士？不好意思啊，同志，我代他向你们道歉，还不赶紧来道歉？梁思思这个护士是走后门进来的，天天觉得高人一等，这个月她光善后都不知道第几回了。梁思思心知逃不掉了，心不甘情不愿地低头小声道：“对不起，是我乱说话了。”同志，我想问一下白千舟医生在哪个办公室？你找白医生干什么？同志，白医生刚好在指导一台手术，你要不稍微等一下？这样啊，谢谢你了，我们去一边等一等。就在这时，一旁房间里就传来啪的一声，前方也有些疑惑，这房间里他记得是个植物人啊。前方赶紧2步并作1步上前推开门，那病人果然醒了，只是眼睛还没睁开，手却不知道在一旁摸着什么。医生，去叫刘医生、赵医生，109号床病人醒了。好几个护士拔腿就去叫人，就连梁思思也赶紧进去帮忙。福婉扶着福明，有些好奇的从窗户去瞧病房里的人，却正是这一眼，让他惊得连扶着福明的手都僵住了。爹，咱爹在里面。真的是咱爹。同志，你们真的认识这位同志吗？这人已经躺了大半个月了，公安那里找了好几次，都说没问到有哪家丢了人。同志，这真的是我爹，他前段时间出海遭了风浪，我们还以为他已经……我哥哥的腿也是那时伤的。医生来了。这会儿病床上的福老大眼皮子动了好几下，随后缓缓地睁开了眼。阿婉、阿明，我们在。爹，你还活着，真是太好了。福明这会儿都哽咽了，两眼泪汪汪的。这会儿医生走了上去，又是测心跳，又是看眼睛，一番检查之后，得出了一个结论：同志，你身上已经没了大碍，等你再躺一会，身上有了力气，就可以出院了。感谢你们，感谢，真的太谢谢你们了。同志，不必这样，这也是我们职责之内的事。你的腿脚不便是来找白医生的吧？真的感谢你们，我们这次也是来找白医生复查的，也没想到能在这里找到我爹。那我们带你去找白医生吧。福明不好意思的点了点头，道了谢，就被医生扶着往白医生那里去了。此时病房里就只剩下了福婉跟福老带2父女。阿婉，这些年你受了不少委屈吧？没有啊，爹，我过得挺好的。要是娘知道你没事，一定会很高兴的。我是说前世的那些年，我知道你是从上辈子回来的，因为我也是。接上集，福老爹和福婉袒露重生的秘密。丫头，我知道你是从上辈子回来的，因为我也是。短短的2句话，却犹如炸雷般在福婉耳边炸响。他错愕的抬头，却对上了福老大满是心疼的双眼。爹，你能回来真的是太好了。好孩子，不哭，爹回来了，这一次不会再离开你们了。爹，这一次我们一家人都要好好的。爹，你也是重生的。重生？福老爹咂巴嘴，回味了一下这个词，
戏文里都说凤凰涅槃重生，重来一次，那他跟他闺女也当是重生一次，改变命运。对，是重生。我上辈子一直跟着你，看到了上辈子你经历的一切，你吃了很多苦。爹，原来你一直在我身边。好孩子，你受委屈了，没事了，一切都过去了。现在我们家只会越来越好，不会再跟上辈子一样了。福婉的眼泪止不住的流，一边哭一边絮絮叨叨的把自己重生后的改变说给福老爹听。爹，我重生后和沈东升离婚了，还得到了一颗神奇珍珠，吃掉了可以在水下呼吸。哥哥的腿马上也要治好了，我最近几次出海都是大丰收。好样的，不愧是我的女儿。他高兴的直点头。这会儿福明也检查好了，白千舟跟着他进了病房。爹，你回来了，太好了。哼，龟儿子受了点伤就扛不住事，还自杀，可给你能耐的。白千舟感受到福家三人的喜悦，也不免为他们感到高兴。他身上的伤不是很重，在这里的半个多月已经修复的差不多了。你们要是不放心，可以住院观察2天，要是着急回去，也可以回去休息2天。有什么事可以给我打电话。白医生，我们还是回去吧，真的很感谢你。你要是还需要海里的什么东西做研究，只管打电话到村里，只要是海里的东西，我都能给你弄过来。好的，要是有需要我会给你打电话。白医生，我们就去办理出院手续了。下次来村里一定要来我们家里做客。白千舟点了点头就离开了。福婉也去给福老爹办理出院手续了。福明则跟福老爹在病房里大眼瞪小眼，还是福老爹实在没忍住。最近家里都发生了什么？你跟我说说。说到这个，福明就来劲了，把福婉回来自己出海打鱼、赶海大收获这些事都说给他听。福婉这边手续也办好了，几人这才去了隔壁的国营饭店。还没点餐呢，福三就走进来了。他一眼就看到了福婉三人，也没注意看一旁的福老大，他只当是拼桌的路人。阿婉，可把你们找到了，赶紧吃饭，吃完了我带你去找买珍珠的。很快饭菜都上了桌，就都准备吃饭了。这时福三才注意到另一个拼桌的人，他瞅了几眼那人，感觉有些眼熟，随后后背发凉，冷汗直流。阿婉，你看到旁边的人了吗？怎么有点像你爹呢？不好意思，三叔，太高兴都忘了这事。这是我爹，我爹回来了。刚刚我们去医院给我哥复查，就遇到了我爹躺在病房里，打听了一下，我爹都躺在哪里半个月了，我们就给我爹接出来。福三又仔细看了几眼坐在一旁的福老大，又看到现在是大白天的。哎呦，天老呀，我大哥这是活过来了，真是祖宗保佑，妈祖娘娘保佑。饭后，福明跟福老爹坐在国营饭店等着，福婉则跟福三去找那个买珍珠的老板。冯老板，我们是赵老板介绍过来卖点东西的。卖什么？给我瞧瞧。福婉赶紧拿出自己兜里的小布包，从里面掏出几颗小珍珠。冯记仔仔细细看了又看，最后给出结论：这珍珠不像是珍珠贝里的，是生蚝里的。不愧是您老，火眼金睛。看在赵宇这小子还有你们说话好听的份上，我能给你15块一颗。我这里还有几颗大的，您再看看这些。你这丫头还挺谨慎，运气也不错。这豪猪本就难得，你还得了这么多。这几个大的算35吧，中等的几个给你25。这个价格合适，福婉都没怎么犹豫就点头了。这里总共18颗，5颗大的，6颗中等的，7颗小点的，一共是430块钱，你点一下。谢谢冯叔，下次有好东西还得继续麻烦您了。道完谢，福婉和福三就开始往国营饭店赶了。事情怎么样？有福三叔帮忙，肯定办成了啊！爹，哥哥，我们再去买点东西就回家。众人点了点头，就往外走。很快就到了附近的一个供销社。同志你好，麻烦帮我们拿3袋钙奶饼干，2袋果糖，2袋奶糖，3桶麦乳精。同志真的需要这么多吗？麻烦同志帮我拿一下。供销社的售货员和福三都被福婉这买的模式惊讶到了。售货员很快就把福婉要的东西都拿了出来，福婉也利落的付了钱，几人带着东西就开始往家赶了。半个小时后就到了福三家。婶子，我们回来了。阿婉回来了，去医院复查怎么样？挺好的，我哥现在都可以下地走路了，过几天就完全好了。婶子，这些你拿去舔舔嘴，这几次也是麻烦你们帮忙了。阿婉，你婶子哪还要吃这个？拿回去给你闺女吃。我这买了都2包呢，难得来一趟县里，婶子别跟我客气，这不是多谢三叔带我把珍珠卖了吗？三媳妇，我闺女孝敬你们的，就拿着吧。
不然下次都不敢来你们这里卖货了。林秋菊这才注意到一旁消瘦的福老大，身体一哆嗦，往后退了几步。福婉见状，赶忙上去扶住他，并跟他说了去镇上发生的事。林秋菊这才回过神来，打量了几眼福老大。回来好，回来就好了。把东西收着吧，婉丫头的心意别辜负了。林秋菊这才收了福婉的东西。福婉他们也和福三家道了别，就往家里赶了。这边叶小翠已经不知道第几次往门外望了，手上的活都干得不利索了，择好的菜都放错了地方。一旁的沈玲玲出声提醒道：外婆，这个你放错了。是外婆老糊涂了。外婆一点也不老。祖孙俩正说着，门口也传来了推门的声音。福婉跟福明进了门，叶小翠忙迎上去：今天咋这么晚才回来？赶紧把东西放放，一会吃晚饭了。娘，你看我们把谁带回来了？接上集，叶小翠诧异地看向站在她面前的福老大，眼里已满是泪水。你小翠，对不住，让你担心了，我回来了。福老大赶紧上前扶着过于激动摇摇欲坠的媳妇，感受到自己手臂上传来的温热，叶小翠脑子里什么念头都没有了。你这天杀的，活着也不赶紧回家，你知不知道我都要活不下去了。小翠，出什么事儿了？叔，你回来了。江婶子愣了一会儿，这才看清站着的居然是福老大，也是惊讶的半天合不拢嘴。哎呦，大哥，你居然还活着，这真是太好了。来来来，大家赶紧进屋去。没什么事，我们就先回去了。锅里还煮着饭呢，你们一家团聚，好好说说话。阿亮哥，你过来。福亮不明所以，快速的走了过去。福婉把兜里的大团结数了25块给他。阿婉，怎么这么多？珍珠3个规格的，大的35，小的15，中等的25，我拿25给你，你收着。阿婉，我那颗没多大，我知道的，我拿我该拿的就行了。阿亮哥，我当你是自家人，让你拿着你就拿着。福亮这会都有些怕自己这个妹子了，只能接着。福婉又拿了一袋水果糖和一袋麦乳精递给他，拿回去，这是给婶子的。知道这些不便宜，但福亮也不敢再拒绝了，只能心里暗暗想着以后要好好给他们帮忙干活，于是就带着东西回家了。叶小翠还没缓过神来，有一肚子话正等着福老大。沈玲玲不停地围着福老大打转，嘴里外公外公的叫个不停。玲玲过来，妈妈给你买了好多糖和饼干，你来看看喜不喜欢吃。真的吗？谢谢妈妈。所有人都出了屋子，屋里就剩下了老两口。叶小翠急切地问着福老大，他失踪的那天具体发生什么。福老大也不紧不慢地说出那天的遭遇和后面如何被海军同志救回后在医院待了半个多月的事。至于上辈子那悲惨的一家，他是只字未提。转眼到了后半夜，叔父，大哥7月半的晚上碰到已经死了的人，还冲他皱眉呢，这不是要他命是什么？惊恐之中，福老二一下子膀胱都顾不得控制了。大哥，我没做对不起你家的事，你别来找我，别来找我。你没做亏心事，你媳妇呢？你娘呢？都没做吗？福老二虽然没有参与过对福老大家不好的事情，但是他媳妇跟他老娘做了什么，他心里门清。眼看福老大已经走远了，他退到了一旁的尿桶旁，脚却麻了，乌漆麻黑下，他随手到处乱摸，想要找个支撑站起来，结果人家的尿桶打翻扣在了自己头上。哎呦，这是谁啊？咋还戴着个高帽子呢？哎呦，福二叔，你咋坐在这呢？不小心喝多了几杯，摔倒了。福坚耸了耸鼻子，这福二叔当他傻呢？这除了粪臭味，哪里有酒味？实在是味道太冲了。福坚跟福老二打了个招呼就跑了。他回家路过福老二家后门的时候，还特意拍窗户喊了2声：“福二叔摔茅厕了，你们赶紧去扶！福二叔摔茅厕了，你们赶紧去扶！”一连喊了2遍。福坚觉得自己使命结束了，这才满意的回家去了。福坚喊的这2声，福老太跟福强都听见了，但是累了一天，好不容易睡着了，这会谁愿意起来啊？福石、福强，你们赶紧去看看你爹，把他带回来。福石和福强半天没应，福强推福石，结果这人睡得跟猪一样，还打呼呢。最后福老二一个人颤颤巍巍走到家的时候，这2兄弟硬是还没起来。招娣，干什么？大晚上不睡觉，半天不回来，你掉粪坑里。结果话音刚落，他就闻到一股浓烈的臭味，而福老二衣服头上都是星星点点的脏东西。你还真掉粪坑里了？哎呦，你这一身怎么回事？爹，你真掉粪坑里了？你个死婆娘，赶紧去给我烧水洗澡。这话是冲王招娣喊的，没办法，总不能让他儿子跟老娘去烧水吧。在福老二心里，
儿子是用来传宗接代的，老娘是用来孝顺的，只有媳妇是用来使唤的。娘，我看到大哥了。你晚上酒喝多了，头昏眼花吧？叫你别老喝这么多，迟早跟你那个爹一样出事。是真的，就是大哥把我吓得摔地上了。王老太见他说的这么认真，心里也有几分害怕。要不你明天去买点纸钱，回头给他烧点过去。狗杂种的，活着的时候欺负我家，死了还欺负我儿子。行了，别说了，以后对大哥家都客气。小孩姐只是在沙滩一网，就抓住了一只大红斑。时间就这样平静的过了1个月，福明的腿也完全好了。福婉决定带全家一起去荒岛赶海。我们下午出海去玩吧。出海，我也要去。屋子里寂静了一会儿，沈玲玲见没人说不去，顿时喜笑颜开，直接给桌上每人1人来了个飞吻。我们玲玲还怪时髦的嘞。用过午饭，一家人干脆午睡都没兴致了，叫上隔壁福亮，都拿着渔网跟网兜各种工具往码头去。福老大跟福明检查了一下油箱，没有问题。码头上还有村民大喊着打招呼：“哦啊，出海去啊！”福老大都不想承认这是在喊自己，尤其福明这小子还在一旁憋笑。爹，喊你呢，你咋不应？哼，我带孩子们出海玩玩去，老叔我们就先走了。福老大拿着摇把发动船，沈玲玲站在船尾又唱又跳，兴奋得不得了。船就这样轰隆隆的出发了，很快就到了他们经常作业的海域，于是就开始放盐绳钓。阿婉，你在哪学的拿章鱼钓鱼？别回头被骗了，白瞎了这2条章鱼。对啊，我可没瞧见过有人拿章鱼做钓饵的。福亮却不这么认为，跟着福婉出来好几次了，他就是没见过章鱼做饵，也是见过福婉运气的。婶子，你们得相信阿婉，她出手就不会空手回去。还是阿亮哥有眼光。说话间的功夫，就把盐绳钓放完了，船也开到了连荒岛附近。福老大把船停下，离荒岛还有点距离的时候就是浅滩，把船锚放下后，所有人都下了船。妈妈，你看那里是什么？福婉顺着方向望去，海滩上都是密密麻麻的海胆。沈玲玲这孩子虎得很，仗着有福婉给她戴的小手套，就要伸手去抓。这海胆可是会蛰人的，等会扎你一手刺，你怕不怕？我不怕，我有手套。你在这待着，不准去抓海胆，等会海胆刺会把你的手扎黑。好吧，我去找找贝壳。福婉点了点头，拿着尼龙袋就去和叶小翠捡海胆了。海岸上密密麻麻都是海胆，不一会儿海胆就捡了一大袋。此时远处响起了沈玲玲的呼喊声：“妈妈，快来，这里有鱼！”玲玲，别离海边太近了。等他跑到沈玲玲的面前，才发现她用网兜逮住了一条2、3斤的红斑鱼。这哪儿来的红斑鱼啊？妈妈，我厉害不厉害？我们玲玲最厉害了。你把网兜按住，我把鱼抓出来。这红斑鱼可好吃了。等拿回去，妈妈蒸给你吃。妈妈，我还要再去捡点贝壳。他要再去看看有没有鱼抓，但是不能告诉妈妈自己还要再去找鱼。福婉哪里不知道他在想啥，把鱼放桶里就跟了上去。但是这片区域都已经转完了，还什么都没看到。哎，什么都没有了。玲玲已经很棒了，抓了这么大一条红石斑呢。我们再去挖一点蛤蜊吧。好吧，我们再挖一些蛤蜊。于是，一大一小就在沙滩上挖了起来。呀，妈妈，这是什么东西？别怕，玲玲，那是沙虫，煲粥可鲜了。那我们多挖一点回去煲粥喝。挖了好一会儿，福老大带着好几个开了的椰子找了过来。玲玲，阿婉，快来喝椰子。外公，这个就是椰子吗？是的，玲玲，这个就是椰子，外公开好了，你喝喝看，喜不喜欢喝？外公摘了好多，手里捧着大椰子，蓝色的天，蓝色的海，这会儿还吹来一阵微风。福婉等人只觉得惬意极了。沈玲玲捧着比她头还要大的椰子，快乐地眯直了眼。爹，这椰子能钓椰子蟹不？椰子蟹，以前我们福家村那边有好大一片椰子林，我小时候是抓到过的，只不过后面闹饥荒，把那玩意儿抓绝种了，后面都没看见过了。爹，这里是荒岛，我看也没有什么人来的痕迹，说不定这里还有可以抓到。那找几个洞，放点椰子肉示意。说干就干，几人把喝完的椰子直接砸开，找了好一会才找到几个洞，于是分了好几瓣椰子肉放在了椰子树下的洞里。等椰子蟹上钩的功夫，沈玲玲嚷嚷着有些饿了，幸好福老大带了个小钢锅在身边。阿婉，我们这里刚刚捡了些螃蟹和螺，你拿去处理一下，我先生火。外公，我们就在这里煮饭吃吗？对啊，玲玲，我们这叫野餐呢。野餐，这就是野餐嘛，太好了，我第一次吃野餐呢。
很快螃蟹就处理好了，福老大火也升了起来，就把螃蟹和螺一起丢在锅里煮了起来。外公，这个要煮多久呀？玲玲再等一会，马上就好了。几分钟后，螃蟹和螺就煮熟了。几只巴掌大的青蟹和几个螺一人分了一只，身上虽然没有带调料，但原汁原味的也是鲜甜可口，几人都吃得很香。娘，你吃完了就和玲玲在这里等我们，我和爹去看看椰子蟹那边有没有收获。放心吧，我会看好玲玲的。福碗和福老大吃完后就去检查那几个陷阱了。两人把前面的几个陷阱都检查了一遍，但是什么都没有。爹，看来这里也没有了。你那边还有一个陷阱，再去看看吧，没有就回去了。福碗点了点头，就和福老大去检查最后一个陷阱了。本来还一脸失望的福碗走到离最后一个陷阱的不远处，看到一个半篮球那么大的椰子蟹正窝在椰子肉旁边不停地吃椰子。福碗顿时眼前一亮，立刻跑了过去。爹，快来，这里有个大家伙。阿碗，你小心一点，椰子蟹的钳子很危险。好家伙，这也太大了吧，至少10斤打底，我小时候抓过最大的也才7、8斤。应该是这个岛没什么人来，所以才能长这么大。爹，这么大我们怎么抓？这只椰子蟹看见有人靠近，也立刻摆出防御阵势，两只大钳子不停地挥舞着。阿碗，你让一下，我来炸。爹，你小心一点。福老大也严肃对待了起来。要知道，1只2斤的青蟹都可以把人手指夹断，现在这么大的家伙和那么大的钳子，被夹一下，手怕是都保不住。福老大一点也不敢大意，直接快速地抓住椰子蟹的2只大钳子，就把它提了起来。好家伙，真挺大的。阿碗，你快去把船上的大桶拿下来。爹，你一定要小心一点，我去了。说罢，福碗就快速往船那边跑去，福老大则提着椰子蟹慢慢地往船那边靠，一点也不敢大意。哇塞，这些也太大了吧！外公好厉害，抓了这么大的螃蟹。你们离远一点，这个大家伙有点危险。叶小翠听福老大这么说，拉着沈玲玲退了几步。这时福碗也拿着大桶回来了。来，爹，快放这里面。福老大立刻拿着椰子蟹往那大桶里面丢了进去。玲玲，这个螃蟹的钳子很危险，你不要去摸，知不知道？知道了，妈妈，我会离得远远的。这时福明和福亮也回来了。爹娘，阿碗，你们猜我们钓到什么鱼了？哎呦我操，这是什么东西？叔，这是什么螃蟹？这么大，以前怎么没见过？这是椰子蟹啊，亮叔叔，我妈妈在那边发现的。阿碗，可以啊，还是你运气好。我的个乖乖，这都快跟小猪崽子一样重了。那可不，我估计有15斤以上。这会儿天色已经晚了，福老大赶紧招呼福明、福亮把东西搬上船，这会儿差不多就得回去了。2位哥哥，你们这收获也不少啊。可不是不少吗？鲷鱼各种颜色的都有10几条，还有好几只石斑，都是老虎斑、红斑鱼这样的，就是可惜没钓到老鼠斑、东星斑这样的极品。但是阿碗，我们搞到一条这个，你看看，这是海狼。我的个乖乖，你们怎么还钓到海狼了？海狼鱼又叫梭子鱼，身体属长圆柱形，嘴巴尖下巴大，营养丰富，肉质鲜美。但是因为这鱼异常凶猛，捕捞难度也高。那也不看看我是谁，什么海狼鱼，轻松拿下。是阿碗做的章鱼饵钓的，有条鱼吃了饵，这海狼咬了那鱼吞了钩，一个劲就往下拖，要不是我跟阿明轮番溜，只怕都要被他扯断线跑了。这张鱼饵还真能钓到鱼，可不是嘛？这几个大点的红鳍鲷就是拿章鱼饵钓上来的。娘，这下你相信我了吧？还是你聪明，今晚回去娘给你拿海胆蒸鸡蛋吃。转眼就到了下午，沈玲玲玩了一天已经睡着了，福碗不用盯着孩子，换上胶衣就想下海去看看了。爹，我想下海去看看有没有什么好东西。行，我们会看好玲玲的，你自己也小心一点，不要逞强。福碗点了点头，就一头扎进了海里。哇，这么多琵琶虾，今晚有口福喽！福碗直接一顿哐哐捡，把那些大的琵琶虾尽收网里。好了，就剩些小家伙了，等你们长大了再来抓你们。随后福碗就朝其他地方游去，找了一会就只看见几条鹰嘴鱼。嘿嘿，晚饭看来还要加个菜喽。福碗用鱼叉就把那几条鹰嘴鱼都给抓住了，想着已经转了有一会了，就准备回船上了。但在转头的时候，看到海底有几个大袋子。嘿嘿，晚饭看来还要继续加菜。随即福碗赶紧游了过去，把那几个大袋子都捡了，放在网兜里，就开始往上游了。爹，你看我这抓了好多，今晚可以吃顿大餐了啊！都吃了，这琵琶虾和鹰嘴鱼价格都还不错呢。小翠，别舍不得这些，咱闺女有能力，我们该吃就吃。对啊，娘，这些琵琶虾也不是很多，
鹰嘴鱼都是用鱼叉叉的，卖不了好价钱。本来我就打算下去弄盘菜，晚上吃的。好吧，听你们的，该吃就吃。福晚这才下去没多久，就抓了这么多。福老大看得心里痒痒的。当家的，要不你撒网吧？行，我试试看能不能抓到什么。福老大拿起抛网，就扭腰往方才海鸟多的地方扔，结果网刚抛下去，手里的拉绳就绷得笔直。媳妇儿，快来帮忙！叶小翠见状，赶紧跑了过去，拉住后面的拉绳，僵持了好一会，都还没拉上去。福亮见状，也赶紧过来帮忙，三人合力才把这网拖了上去。我的天哪，这些都是小黄花鱼吧？这么多？没错，就是小黄花鱼，大家快来把鱼都收拾一下。叔，你这一网不错啊，确实挺不错的。来，快把这些收拾好，福三应该在码头等我们了，回去就直接过秤了。众人都点了点头，就开始忙了起来。福晚这时刚好换完衣服走出来，看到满甲板的小黄花鱼，也加入了进去。爹，这小黄花能卖什么价格？我还没抓到过呢。这小黄花没大黄花价格高，但是也还不错。我也是很久没抓到过，等会问问你三叔吧。我们这么多，价格不会低的。听福老大这么说，众人也不再问了，专心低头干活。船也轰隆隆的往码头开了去。三儿怎么在这里喂蚊子，还不回家做饭去？我大哥不是今天一家都出海了吗？我就在这等着他们来卖货呢。这个点也差不多要回来了。那你慢慢等吧，我还要回家做饭呢。大爷你慢走了，我再等一会儿。就在这时，海面上出现了一艘船的影子，不断向码头靠近。等近了一些，才看清是福老大家的船。终于回来了，大哥，今天收获咋样？赶紧来一起搬，等会儿不就知道了吗？说罢，福三也一起帮忙搬东西。福亮和福明已经各搬了2大桶鱼货走了出来。这个时候码头刚好也没什么人，不一会几人就把所有鱼货都搬上了福三的车上。福老大一个人跟着去结账，其他人就回家去了。只几分钟的功夫，就到了福三家的院子。大哥，你们终于回来了。恩人回来了，来过一下秤吧，还得回去帮忙煮饭呢。大哥，你们可真行啊，这海狼跟鲷鱼都能弄到，海狼可凶得很。是他们几个孩子吊着玩的，还是我家阿婉聪明，用的鱼儿好。福三知道什么该问什么不该问，也当即换了话题，不去问鱼儿是怎么做的。等把一旁袋子里的椰子蟹倒出来的时候，福三和林秋菊直接吓了一跳。哎呦，怎么会有这么大的螃蟹？大哥，你们咋还抓到椰子蟹了？在一个荒岛上抓的，也就这只，你看看能卖个什么价格？你放心，我肯定给你卖个好价格。现在的人就喜欢吃些猎奇的玩意，这种又大又稀少的东西，我们县里开饭店的那几个兄弟保准要挣得吵起来。等把东西都过了秤，福三写好纸条递给福老大，今天的东西多，他家里的钱也不够，想着等把鱼货卖了再跟福老大结账。福老大倒是无所谓，拿了收据就回。